浙江湖中惊现神秘水怪，浑身都是眼睛，还遍布红色血丝。村里老人看后直呼这是怪物。究竟发生了什么？这些东西到底是什么来历？事情发生在2010年的夏天，即便已经10几年过去了，但当初那种诡异场面至今都让人难以忘怀。根据目击者回忆，当时这些怪物是在一夜之间突然出现的。村民们在看到这情况之后，谁也不敢出门，生怕被这怪物给拖进水里淹死。这东西就像是个果冻似的，在看上去又软又弹，但可怕的是它们浑身上下都是眼睛，而在这眼睛里面又到处都是红血丝。随着水波上下浮动的场面，看得人头皮发麻，谁也搞不清楚这到底是什么东西。就在前一天的时候，当地还好端端的，但就在晚上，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雨把这些东西全都给召唤了出来。尤其是在这个名叫竹洞湖的湖里面，到处都是这种诡异生物。有胆大的人将其捞出来，拿给村里的老人们看，但这些活了80、90年的老人也从未见过这些东西，因此人们便将其认定为是湖中的水怪。但还没等人们调查清楚，就发现湖里的这些水怪数量越来越多了。这个情况顿时让村民们陷入恐慌之中。